现代台语版圣经约翰福音书第19章。后来，比拉多叫人带耶稣出去用鞭甲伊拍。遐兵用尺仔编一顶王冠，甲伊戴伫头壳顶，佮甲伊满一领紫色的长袍。因活去对伊讲：“犹太人的王万岁！”然后甲伊献喙皮。比拉多搁出来外面对遐犹太人讲：“恁看，我带伊出来互恁知，我查袂出伊有罪。”耶稣就出来，戴刺仔的王冠，满紫色的长袍。比拉多甲因讲：“看，即个人。”祭司长甲圣殿的警卫看到耶稣就大声喝：“甲顶十字架！甲顶十字架！”比拉多对因讲：“恁家己甲伊带去顶十字架，因为我查袂出伊有罪。”遐个犹太人应讲：“阮有律法，照律法伊应该死，因为伊封家己做上帝的囝。”比拉多听到因安尼讲，就愈惊。伊搁入去总督府问耶稣讲：“你对倒位来？”毋过耶稣无甲伊应。比拉多对伊讲：“你毋甲我讲哦，遐毋知我有权通放你，嘛有权甲你顶十字架。”耶稣应讲：“若毋是上帝赐你权柄，你无权通办我，因为安尼甲我交互你迄个人，伊的罪搁较重。”比拉多听到即个话，愈想要放耶稣，毋过遐个犹太人一直话讲：“你若放即个人，你就毋是罗马皇帝凯撒的朋友。无论什么人封家己做王，就是背叛凯撒。”比拉多听到这个话，就带耶稣出来，家己坐伫审判室，迄个所在叫做普照地，希伯来话叫做加巴代。迄日是搬过节的前日，时间差不多中昼。比拉多对遐犹太人讲：“看，恁的王！”因就话讲：“互死，互死，甲顶十字架！”比拉多对因讲：“你爱我将恁的王顶十字架哦？”祭司长讲：“凯撒以外，阮无王。”后来，比拉多将耶稣交互因去顶十字架。耶稣出来，背家己的十字架，来到迄个叫做头壳碗领的所在，希伯来话叫做各各他。因伫遐甲耶稣钉伫十字架，以外有2个人甲伊做伙钉，一边一个，耶稣伫中央。比拉多写一块罪状，钉伫十字架顶，顶面写：“拿撒勒人耶稣，犹太人的王。”有真侪犹太人读到罪状，因为耶稣互人钉十字架的所在，我郡耶路撒冷，佮罪状是用希伯来文、拉丁文、希腊文写的。犹太教的祭司长对比拉多讲：“毋通写犹太人的王，着写这人自称我是犹太人的王。”比拉多应讲：“我所写已经写了，无要改。”遐个兵将耶稣钉十字架了后，摕伊的外袍分做4份，一人一份。因搁摕伊的内衫，即领内衫无角纸，顶下织做一块。所以因参详讲：“即领莫拆开，咱来抽签看是啥人的。”
这是要应验圣经的话，因分我的外袍，为着我的衫抽签，这兵拄照安尼做。耶稣的老母，伊的阿姨，基路巴的某玛利亚，甲抹大拉的玛利亚，拢徛伫耶稣的十字架边。耶稣看到伊的老母，佮看到伊所疼迄个门徒徛伫边仔，就对伊的老母讲：“阿母，看你的囝。”后来，伊对迄个门徒讲：“看你的老母。”对迄时起，迄个门徒甲耶稣的老母接转去因兜。这事以后，耶稣知一切的代志已经完成，为着要应验圣经的话，就讲：“我喙焦。”伫遐有一个底满酸酒的盘，因就用海绵浸酒，把伫牛膝草尾涂到伊的喙。等了后，耶稣讲：“完成啦！”讲了，头搞落去，气就断。迄日是拜五，是避犯日，因为隔日是特别的安息日。犹太人的领袖为着无爱伫安息日留身尸伫十字架顶，就求比拉多甲人讲断刑罚者的骹骨，通将身尸收落来。遐个兵就去，将甲耶稣做伙钉十字架头一个甲另外一个的骹骨讲断。因来到耶稣遐，看到伊已经死，就无甲伊的骹骨讲断。毋过有一个兵用枪插耶稣的肋下，随时有血甲水流出来。看到人已经有作证，是要互恁嘛信，伊的见证是真实，伊知伊所讲的是事实。这个代志发生，是要应验圣经的话，伊的骨连一支都袂讲断。佮另外有一句经文讲：“因为仰望因用枪甲人插的人。”这个代志了后，有一个阿里马太人约瑟来求比拉多准伊去受耶稣的遗体。伊因为惊犹太教当局，所以秘密做耶稣的门徒。比拉多允准，约瑟就去受耶稣的遗体。佮以前捌伫暗时去见耶稣迄个尼哥底母，嘛带约30公斤的物药，超沉香的香料来。因两人将耶稣的遗体收落来，照犹太人安葬的惯例，甲伊抹香料，佮用油麻布甲伊包扎。耶稣钉十字架的所在有一区园，园内有一个还毋捌撞过人的新墓。因为迄日是拜五，是犹太人的避犯日，墓阁无远，因就甲耶稣安葬伫遐。